来妈祖的祝福啦，红路的暗暝，应该我很厉害诶。慢慢啊体会人生的路，妈祖婆会保护咱哦，互咱陪过暗暗找无路，茫茫的心来自我妈的训诫，你们要听。你我的人生命运拢无同，有时欢喜，有时艰苦，无人知。咱问妈祖婆，人生伫咧追求啥物？伊拢笑笑讲平安，两个字上重要。有没有听到？有没有听到？平安，心内话无人会当讲的时阵，妈祖婆拢会点点的听咱讲。现实的生活拄着不如意，请你会记得有一个人点点的伫咧陪咱。感谢天，感谢地，感谢妈祖的慈悲，来教阮平安过日是幸福。人生上大的幸福，就是平安来过日。白沙屯妈祖祝福咱，阖家平安都是幸福。